今天是越来越好晚会啊，大家都冲着两位演员来的，一位叫二位是我亲生的朋友啊，大家都特别喜欢他们，我也很喜欢他们，那么掌声欢迎二位为大家表演传统相声汾河湾。有点赈灾现场的意思。我不是不抱你，我弯不下腰着。生怕别人抢你的是怎么着的？哎呦，哎呀！也这么大角儿了，你知道吗？谢谢，谢谢。你上来，吓唬他呢。人家人多，你吓唬着人家吗？谢谢。我不下去，我不下去。你们要干什么？你别这样，我不是我刚红，不得闹点绯闻吗？就红一下挺难的，你是要包我吗？还是怎么样？你看那个疯了，那都癫痫了，我包你。太瘦，我不喜欢。你看这个胖，这款式，你给我坐那儿好不好？肥了瘦了还都不行了，你看，我坐那儿。你俩挺配的，我觉得。哎，用你操这心。哎呀，谢谢，感谢各位啊！今天是一个好日子。对，8月15，中秋，又叫中秋节。是一个赏月的日子。对了，没有想到这么多人来赏月啊，我很开心。你们赏我吧，好不好？好好赏我啊！拿钱往台上扔，砸死我，好不好？就这么赏啊！我姓月，他叫月。对，今天是8月15，我觉得特别的吻合。是吗？特别的开心。大伙儿别闹啊，别闹啊，大伙儿今天来听相声，我想问问大家，就真的没有家吗？还是怎么？这叫什么话？这叫8月15应该是在家的日子呀，怎么就上这儿来了？这合家出的欢乐是一样哦，大家一起来。对了，就有没有带着家人来的举手我看看。啊、哦、全是家达子啊，就这么点啊。有没有被家人带来的我看看。哇，没几个啊，看来是真的没有家啊。挺好挺好，这是我今年啊第一次在北展做这个商演。今年第一次，也是第一次在北京做商演。对了，其实我们常年在北京演出，但是北展呢，原来我经常跟我师父在一起，对，就来这儿演出。后来呢我很少来这儿了，嗯，因为我师父也不带我了，不带我们玩了啊、嗯、不带我们玩了。他说你自己单干一摊吧，
然后我们俩就单独出来挣钱，就单独出来演出。我觉得就是钱交给德云社啊，说清楚了啊，单独出来演出。嗯，朋友们都喜欢相声，对我们很开心，我们也在努力，嗯，把好相声奉献给大家。没错，今年年初的时候呢，我们参加了一个节目叫《欢乐喜剧人》。嗯，对，我不知道大伙儿有没有看，也没有什么取得好成绩啊，就只是。不能有比这个再好的成绩了。不，不好，不好。朋友们总说，哎呀，冠军，冠军，冠军，总是说这个，我心里我真的特别的开心，真的。您这都什么表达方式？这是。开心呢，反正。开心，挺开心啊！一直在努力，坚持着相声。啊，朋友们，朋友们喜欢，我们台底下努力，嗯，更好的节目回馈给大家。那是啊。欢乐喜剧人结束之后，我又去拍了一个电影。我拍电影去了，去印度拍了一个电影。哎呦呦呦！啊，然后挺好的，挺好的。然后后来又拍了一个电影，一直忙到现在。哦，是，啊，挺开心的，挺开心。哎，对你对电影怎么样？有了解吗？电影还行吧，有点了解吧。有知道，嗯？喜欢看吗？看倒是喜欢看。好好，嗯，了不起的演员，喜欢看我知道他。嗯，我知道他，他从北京动物园就翻墙过来的，你知道吗？我算逃龙的，我算。那可不是吗？你在你隔壁养大象不是吗？多少年前了都。现在不养了。不养了，大象没了还是什么叫没了？讲话吧。现在不养了。辞职不干了。真好，真好。嗯，养大象也能喜欢电影，真不错。这有什么关系？这俩事儿。真不错。哎，话剧你了解吗？话剧喜欢吗？话剧喜欢呢。嗯，北京的人艺啊，我们有那个年票都。买的真的 啊有我们就看，包括现在有什么麻花那个喜剧那个我们都看。真好，懂得还挺多啊。不能说懂，喜欢看。啊，戏曲你了解吗？戏曲，戏曲更了解了。这了解，北京的京剧啊，这是。那没法聊，京剧院都是朋友，好多呢。也知道啊。知道知道。哎，鬼故事你会讲吗？你们这位到底聊什么？鬼故事也了解了解啊，这也是的。有书，爱看的书。那煎饼你会不会摊呢？不是孙子，你要聊什么呀？骂什么街呀？我早该骂你了。我不是问这么些，你聊什么呀？打算就是你会什么咱聊什么吗？这不是，这不我都会，你挑一个呀。 你都会，谁让你都会的？是不是合着你都不会啊？我当然会了。那你会，你挑你最好，咱聊聊天啊。我最棒的，嗯，戏曲。哟，你说这，我还没不信呢，你们先不信了。戏曲，不，别着急啊，别着急啊，节目是有顺序的，你知道吗？一上来有《还珠格》就唱了，不到十分钟，好像你们都走光了，我受凉了。我这相声还没这歌好听呢。我就指这歌扣着你们呢，知道吗？不是，您甭说这个，您戏曲京剧啊。对 啊对啊，京剧不行，京剧不行。那什么行？我听听。什么行？河北梆子。河北梆子。对。哎，不行了吗？不是，我哪句话说不行了？我不会，不懂了吧？我没说不懂。不是，您是河北梆子这个戏迷。什么戏迷专业？不是，您是河北梆子演员。哎，不好不好。怎么呢？演员这个词太神圣了。哦，太伟大了，这个词我不敢当。哦，演员这个词吗？你不敢当？不敢当。那您是艺术家。谢谢啊，谢谢。有一个夸你的吗？都在夸我的。谁夸你了？咦，你夸我。不是，你怎么你就艺术家了？艺术家啊。不是，咱就不说别的，就20岁30岁左右有几个艺术家？你艺术家了？谁20岁30岁左右？那过去那唱戏的都得60、70，那叫艺术家。你知道我多大岁数？你跟我说这个。你多大岁？你顶多30。你谁呀？你瞧你的模样。我模样是嫩啊，是嫩了一些。您再说一遍这词儿什么？嫩。你打乱顺序，但是我喜欢啊。
安静安静安静。嫩嫩啊啊嫩嫩，还这嘴还唱戏呢，我就纳了闷，我今年84岁了。什么？嗯，你84了？怎么着？你要咬我呀？是怎么着？我天，你都84，你73怎么过来的？就使劲那么一迈，哎呦，太太，耗子精，你看了吗？我就迈过来了。我您都84，第二个坎上了。你老提这坎儿干什么？废话，这84跟家待着吧，你这边。我一正本我就熬过来了。还一正本84岁老艺术家，河北梆子。您这够年轻的呀、啊。当然了，面膜，哎。呦呵，什么面膜？面膜撑着，面膜撑着呢。还面膜撑着。哦，就老艺术家了，哎，哦，那您都在哪儿唱啊？我听听。山东啊。哪儿？山东啊。您啊，您自己琢磨琢磨，这话对吗？怎么了？您一唱河北梆子的，你在山东唱，你看什么都不懂。那没在山东，我们那是个大妓院。什么？山东什么？啊？您把那个嘴啊张开了，您说清楚了，大什么院？大剧院。剧院机具剧院是吗？对，大剧院，不是别的吧？山东枣庄，河北梆子豫剧团。哦，河北。您这团到底指的什么活着呀？什么都唱。哦，什么都唱。什么都有，我主要是河北梆子。哟，您河北梆子的？哎。哦，那您这河北梆子，您是唱哪工的呀？什么都不懂，没法跟你聊，真是的。还唱哪工？唱戏不分工模。怎么聊天？谁说工模了？就是您唱什么行当？旦角，就是女了女去的，淡了淡气的啊。我这人长得就比较淡。那是那是那是，您属于淡成精啊。这玩意儿我说84不长胡子呢，你说。刮了。哦，知道吗？激烈风速3刮了。哦，折回来了，看，哦，唱旦角的，说完美了是怎么了？这个刮了，年轻。不是不是，哎，那您今儿跑我们这儿干嘛来？我跟你们这些个臭说相声的在一起。你再说一遍。跟你们这些个相声演员在一起聊一聊天，你们在台上偶尔也会涉及到戏曲，对不对？哎，对对，有。聊一聊戏曲艺术啊。聊一聊鬼故事啊。哎，别，什么老有鬼故事呢？哎，这么着啊，咱也甭聊，您都84了啊，说句不好听话，唱一天少一天，确实不好听。哎，是，您好不容易今儿大中秋的，您在这儿给我们来一出怎么样？在这儿啊，啊，唱两句，在这儿来一出，来两嗓子，来不了，来不了，怎么来不了？跟我，别起哄啊，各位，您买的是相声的票啊，不是怎么来不了，不是怎么来不了。就我记这个儿怎么唱啊？不是退票啊？退去啊，去退去啊，买卖又不是我的。您票房早就下班了。您等会儿，这都像84的人吗？你看，不是您等会儿，您在那说84也能不要脸呀？怎么了？那就是一辈子不要脸，那叫。不是您等会儿，不是您在那说您怎么来不了？就我记这个儿。知道吗？没法唱。您等会儿，您打算怎么梗儿？什么叫怎么梗儿啊？就我自己怎么唱啊？跟我配的人没有来，我一人我多难受啊！跟你配的人没有来。啊？您是肿瘦长跑出来的？说话怎么那么清新脱俗呢？怎么？这个词儿用的，不是什么叫跟你配的人呢？跟我配戏的人没有来呀。您说这没有棒角的不就完了吗？对，没有棒尖儿，没有棒尖儿。棒尖儿，这是个老流氓啊！这是个，怎么还有棒尖儿呢？这是不是你说的吗？给你棒尖儿吗？谁说棒尖儿？棒角儿的，棒角儿的。啊，对，给您挎刀的。啊，对了，哦，没有，没有，怎么办呢？回来，这么着吧。嗯。我呀，我也不瞒您，我也不说瞎话，嗯，我也喜欢河北梆子，我也学过两天啊。我跟您来一出怎么样？您带着我。谁呀？您。咱俩来一回。您教教我，行吗？怎么样？不是，那个你跟我说实话啊。啊，说实话什么？鬼故事你会不会？你等会儿，你等会儿，你等会儿。
怎么还有鬼故事呢？咱不河北梆子吗？河北梆子，行，啊、就来一回。您带着我唱，我跟您学习。行，你挑戏。别我挑戏。你挑戏。别我挑戏，您挑戏。我会太多了。哟，您还会太多了。我会一万多出了，对不对？我说一个你不会，说一个你不会，说一个你不会。一万。气性又大，到后台扎马桶里撑死了，赖谁？对不对？我怎么是马桶里撑死的呢？我怎么就不能是淹死的呢？哪有那么大马桶啊？你甭说这个啊你。不是你，不是你有什么戏？你说说，我听听，我哪出我不会？哎，你说，你说，有这么一出戏叫做《说寡妇门前是非多》，你听过吗？哎呦，一个光棍激情的一宿，听过吗？您这俩是一出啊？可以啊。什么叫可以啊？不是您这让我挑戏是吧？啊。那我先跟您这么说啊。我这个我不是什么都能来，您是旦角，嗯，我是唱老生的。老生什么？对，老生啊。老生不行啊，各位，老生不行。老生怎么不行？虽然现在国家让生二胎了，你老生怎么能行呢？你老生，哎呀，总是生一窝一窝的生，跟你配的人受得了吗？不是你明白不明白？我老生孩子讲话吗？我这不是怎么又怀孕了吗？这不是什么叫又怀孕了？你这话说的不是？这他这意思我是虚生，对，需要的时候再生嘛，对不对？我还分季节，我还得是吧？嗯啊，不是您不明白，就是胡生，胡生也不生啊，胡生就乱生。哎呀，我的天哪！您这84年都干什么了？这是啊？不行，不是我这么跟您说吧，就是我演的是就是长胡子的中年男人。那我就明白了。哎，对，好，我是旦角，你是长胡子的男人。哎，对对对，咱们可以配一回。这是这个生旦的戏，这叫好。什么叫生旦的戏？好。哦，那来出这个呢？啊，您让我挑哈。你挑，我挑这都得有这有这个老生，有这个。请先回去坐好，好不好？青衣花旦的，耽误人家看戏啊。我们来一出，谢谢啊，谢谢你们，谢谢。哎，尤其是那个小姑娘，有没有、有没有家长？有没有家长？84一世界警察。你等会儿，你等会儿，别乐，我挑出戏咱来怎么样哈？啊，咱来一出这个《白蛇传》。白蛇传，嗯，真会挑戏，会吗？真会挑《白蛇传》啊！啊，河北梆子有这出戏，有。那我是旦角，您旦角，我来白蛇，没错，你来转，对不对？《白蛇传》啊，贪吃蛇唰，一圈一圈的转，我喜欢。我转一半，我再给自己拧死，我再给。那容易自爆吗？我来转像话吗？啊，不是字面解释，知道吗？啊，我来白蛇吗？您来白蛇不假。那你来法海，怎么样？你来法海，你追我呀，你就追求我。我说你耍流氓，耍那臭流氓。后来你把我摁倒，我就从了你了，好不好？就来这个，我还挺期待。你们枣庄那个团是唱戏的吗？是啊，哪有这情节呀？没有这个吗？我不来不了，法海后边得打，水漫金山，咱俩得动手。打你都84，我再打死你怎么办？我再，对不对？那你来谁呀？唱前面，您来这个白蛇不假啊，我来这个许仙。许仙，您让各位瞧一瞧，看一看，怎么呢？有这模样的许仙吗？许仙疯了，许仙吃什么了？许仙过去养大象的。啊，不是您这什么意思？哦，没这模样许仙，嗯，有这模样白蛇呀。我白呀、啊，最起码。你白那叫白癜风，知道吗？不是有这模样白蛇吗？怎么还有人爱看这个呀？你花多少钱？你看。哎呀呀！行了啊，传出去不好听。这就是一辈子不要脸了，不好听，知道吗？你知道我穿什么色的裤衩吗？哦哟哟！你当初挣钱也不容易。不是您等会儿吧您、啊？什么？又看什么呢？这又不是您等会儿吧？不能拖，这是相声。废话、啊，废话，不是相扑。真行！你先等会儿，哎。我就问你白蛇传唱不唱？唱不了啊。不是凭什么唱不了？你不是带胡子的男人吗？你看哪出戏许仙有胡子？你是不是傻？是不是有毛病？
我这还真赖我，给忘了，丢不丢人？这得赖我，赖我紧着跟你折，紧着跟你让你来发，还不愿意来了，还给你个机会让你扑倒我。你那是给自己一机会吧？哎呀，不，这不来都不来，咱换一出，咱来一出这个，哎，秦香莲，秦香莲，我的天哪，就这个，不会，不会，你乐什么呀？省得尴尬。你说这老艺术家，我告诉你，我跟你这么说啊，我是业余的，我会的可不多。嗯，我再说一出，会就唱，不会鞠躬下台。好好好，不唱了。好，行吧。好，咱们来一出这个《风和湾》。好，什么？《风和湾》鞠躬下台。对对，不会呀、啊，给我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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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不会呀、啊，《风和湾》。风和湾呢？啊，嗨，我听错了。你听着，我听成分河湾了。哦，他听成。其实您说的是分河湾，我以为是分河湾呢。那咱就唱分河湾吧，是不是？到底谁说错了呢？分河湾不是你唱不唱吧？唱啊，会，我会。那行啊，因为咱们就两个人，这出戏太大了，那怎么办？咱们掐头去尾，不唱当间，别唱了，那就。到底是唱还是不唱呢？哎呦，这玩意儿还演过歌剧，有条件，就唱当间，就唱当间。这戏胡，戏胡啊，闹窑这一折，闹窑。哎，对了，什么窑？什么破瓦寒窑？破瓦寒窑。对了，不像老百姓嘴里那个窑子，不是，不是，不是那个啊，不是老百姓嘴里，就是你嘴里的。好，我就是老百姓。对对对对，不能啊！哎呀，哎呀。行，您都不怕哪句喘不上来过去？破瓦寒窑。哎，对，主人公呢就两个人，一个薛仁贵，一个柳银环。我来谁？您是旦角 啊？您来这柳银环。你来谁？我来薛仁贵。咱俩什么关系？夫妻两口子。夫妻两口子。我告诉你，姓孙的，我告诉你。怎么了？就这么一会儿啊。干嘛？唱完了你走你的，我走我的。你要拉着我上你们家过日子去，我告诉你，我可不给你生孩子。你生连他带你都掐死，你憋着演出戏，84岁老头赖着我了，干嘛呢？这可不就抬上这一会儿，就这么一会儿，就这一会儿，不能上你们家过日子啊！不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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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能啊！真不能啊！真不能，美的你啊，别想啊，老有所依了，改你看吗？行，像话吗？这都那我捯饬一下吧。怎么还捯饬一下呢？区分一下男女吗？因为咱们这没有这个行头，对不对？对对对，我去拿啊。就是您拿您的这个化妆的东西，也不是这84岁的人唱怎么样啊？你看这两步跑，偷过地雷，这是山东枣庄河北梆子还豫剧团，我怎么觉得怎么像个骗子？我，你猜怎么着？您这是什么？我到后台啊，我还喝了口水，也是，84了，少一口是一口了。您这就啊，这就化妆了，好久没戴了。您这不像正经剧团出来的，什么？这听不见了，你把那耳朵露出来。听不见了。好家伙！哎呀哎呀哎呀，这个脸的这个大呀，跟那削了一半的土豆似的。脸成精了，管着吗？还脸成精了，您这我纳了闷儿，咱这个也反正算清唱，流哈喇子似的。不是哥几个笑，好好笑啊！这都是你雇来的似的，那么像。哎哎哎哎行了，这也简单，因为是没有这个行头，没有戏衣，他这区分出男女就可以了。对呀、啊，这唱戏的衣服怎么办呢？就没有，就这样就可以了啊，就可以了，就穿这个。就穿这个了，啊、就穿这个啊。行吧，那西衣就可以不穿，没事啊。行，不穿了啊，都不穿不穿。你说的不穿了，对，西衣不穿了不就了吗？那我就脱了。你把手冲他那个尖叫，我还不能脱，对对对，对，你把手松开。我没脱，没脱。干嘛的？脱大褂儿呀？你觉得戴一头巾光着屁股好看吗？演出员以为辛巴呢，
就没看过都不知道。你妹，我说我光着了。废话，你这要脱不脱干净了？你咱就穿着大褂唱，知道吗？行啊，行行吧。完了，咱还得说，啊，这个锣鼓场面没有，那怎么办？用嘴打，拿嘴学。您上场，我打家伙；我上场，您打家伙，错不了。完了，咱搬一下这桌子，好，分出这个前后台来。行，桌子前面前台，桌子后边后台。这边上场门是这边下场门，好，好不好？来，咱搬一下桌子，我把这挪开去。干过搬家公司还真轻盈哎，我没有听懂是怎么意思。让你搬走了，就搁这儿就行了。就搁这儿，搁这儿就行了。那你给我说清楚了吗？这娘们好动手，我告诉你。来吧，我还得拿把椅子去。拿把椅子干什么？有用，也是小座场上。我去拿吧。老师，你这么大的身材，我去拿吧。老师，我去拿，你拿不合适。老师，我去拿吧。我去拿吧，我去吧，拿！光动嘴儿，你不要冲我瞪眼。怎么了？我不跟你生孩子。哎，咱们怎么玩笑都行啊，别提这事儿啊。哦，好好好。提完了我嘛，膈应我心里头。开始，这就开始唱了。咱开始归后台。归后台，好吧。您上场，我打家伙啊。好，叫吧。叫啊。你过来。怎么着？到底是什么羊？这怎么还让我叫？这不是，我叫不出来。哎呦，这可以。你叫出来也那野猫的味儿，我告诉你。就没有前奏，这怎么叫？你就别说这个，叫什么呀？叫，你说哪？我说叫板。哟，跟谁叫板？上来！你说你怎么收场？我错了。怎么样？是不是很尿性？我错了，你把我怎样？我错了，你就属于这一我自己捡，您就属于一辈子不要脸了。这八十四了，你有，我明白了，叫有点涵养，叫板叫板。哎，找棺材呢？你说叫板吗？叫板呢？啊，叫板起唱，板起唱，板起唱。别，有一句添一句的，您头一句词儿啊，还有词儿呢，多新鲜呢！什么词儿？丁山儿该来了，从这儿开始唱啊，才知道啊，过去了。这就打这儿唱，知道吗？丁山儿该来了，丁山儿该来了。哎，你过来，你过来，丁山儿，你过来，过来，你快点过来吧。傻娘们喊汉子呢，你看了吗？你刚好啊，那怎么着呢？你得有韵呐。有什么？有韵呐。强人所难呐。这有什么难的？我有不了韵。你怎么有？大姐，请你好好笑啊！哈哈哈哈！你怀孕了？谁这么怀孕这么乐呀？就是听个相声怀孕了。不是您得有戏韵。戏韵什么韵？您这句得唱有戏，
奶奶丁山该来了啊。啊，丁山儿哦，该来还了，嗷嗷。嫌你啊，臭不要脸！你不是不唱吗？不讲理！让各位评评理，我捯饬这么好看，这么直命，你拿着东西挡着我，像话吗？不是，你是不是让狗咬过呀？那是三年前。我说今年犯病吧，我说，您等会儿吧，您这您明白不明白啊？您这句词儿是闷帘倒板。什么叫闷帘倒板？您还没出来，在台帘后边唱的。我这好比就是这门帘子。这门帘子啊，哎，对了，竹帘子，你管着吗？那你说清楚了吗？闷帘老板，啊，丁山儿哦，丁山儿，丁山，出来，过来！你看，他生气就没有我生气那么有劲。废话，我是男的。干什么？干什么？你说干什么？你老扒着我脑袋干嘛？你讲理不讲理？我怎么不讲理？我问你这是什么？这门帘子。我扶点门框。我，你们家门框有肉的呀？你唱你的就完了吧？你说不让扶不就完了吗？不让扶，你生什么气呀？行。冰山。丁山儿哦，该来了。抬个顶，抬顶顶抬，咚里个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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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咚隆咚里个隆，咚隆咚里个隆的咚。丁山。前面有扫黄的呀，你为什么歇我？我早该歇你，跑什么跑什么呀？跑三鬼了干嘛呢？过城门玩呢？那怎么着呢？到这儿唱有你四句词儿呢，该我唱了。废话，四句词儿，什么词儿？什么？你不知道？我忘却了。不是，你怎么能忘了呢？很多年不唱了，我忘却了。我告诉你，你也就赢在岁数上了。我告诉你，真行啊！你听着第一句啊，我的儿风和湾前去打雁。是现背啊，是怎么着？对，这是第一句。据我所知，第二句跟第一句它不一样。哎，药别断啊！我没吃药，真行呢。天到了这般时分，不见回还。第三句，将身儿来至在窑门以外。第四句，等我的儿回来，好把饭餐。这个餐是？就是吃，吃餐一样。好，来，你们错不了了吧？我的儿分和完前去打雁，天到了这般时分，不见回还。哎，
将身儿我坐之在，要了门那一里外外，外边热，哎，热，外边热谁在外边啊？要了门那一外，立耳灯，等我的儿他回来。哎呦我的天儿啊！好吧。饭吃，哎哎，餐，餐，你不是说吃餐一样吗？那也得餐。你吃西餐，还吃西餐呢？大家伙啊，莫斯科餐厅。哎，打了个冷，哎呀，打了个冷，打了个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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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个冷。薛仁贵做。打了个冷，打了个冷，打了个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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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个冷。薛仁贵。薛仁贵，打了个狼，打了个狼，打了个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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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个狼。薛仁贵，你没完了你！你上满了闲了你！你没日子落了你！我累了。你给我过来，站起来！你为什么不断的歇我？废话，废话，早该歇你了。你明白不明白这规矩啊？什么规矩？我这一张嘴，你就别拉了。不对，不对，不对，我错了。那我拉的时候你别张嘴啊！不是，不是，不是，不是这意思，不是这意思。我正拉着呢，你张什么嘴、啊？别说了，你等我拉完了，你再张嘴、啊。这行了，我这一张嘴唱，你就别拉弦了。再说，我跟您打手势，让您打住，打住啊！什么手势？打住！这是打住吗？打住啊！我以为让我拉七回呢。喂喂，你活不了了，你打家伙。妈来打！哎呦呵。真快，薛仁贵做事太短那简单，雕翎箭是万通是命然黄泉大，他的父相儿难得要见，他的母相儿是泪连连，正催马来与母啊看，见一大嫂坐要我前，摔等李安下了马，见了大嫂李亚当啊先。哎呦，差点没死在弦上。啊，大嫂，请来见礼呀。讨厌。我怎么了？我就讨厌了。阿大嫂，请来见礼呀！讨厌！我怎么那么讨厌呢？我，阿大嫂，请来见哪里？讨厌！你讨厌！哟哟哟！呵，空手入白刃！你松开！你再歇我试试！废话，我早该歇你了。我这给你见礼，你是干嘛的？肉虫子似的，讨厌！怎么了你？咱俩谁跟肉虫子似的？你怎么了你啊？那我什么词儿？我这给你见礼呢。我说什么？你得说还礼了，还礼了。君爷放着道路不走，失礼者为何？这词儿啊？废话，可不这词儿吗？来来来，真行。阿大嫂，请来见礼呀！啊，还礼了，还礼了。这位君爷放着道路不走，失礼为何你？我他妈是不是迷路了？敢问大嫂，此地什么所在？北京市。谁问你了？你问问是不是北京市？我还不知道北京市呢。戏词儿。我的词儿不粗啊。粗戏呀、啊，戏里的词儿。什么词儿？龙门郡。依你，龙门郡。此庄的北站。好听吗？这句说是还北站啊你？那叫大王庄。我也知道不好听，大王庄。对，大王庄打听人不知大嫂可曾知晓啊？有名的便知，无名的不晓啊。提起此人，大大的有名。但不知君爷问的是哪一家呢？那刘员外之女薛仁贵之妻刘世英呐，花。啊
他留印幻墨。准时。他洗澡去了。那就别唱了，这就。二位表演的很精彩啊，尤其是这个李云天啊，就是这穿绿大褂的这个，这孩子哪儿都好，就是不听劝啊。我曾经跟他说不要再穿这个绿的了，自从王宝强出事以后啊，那个绿的还是少穿啊，比较轴。今天大家都来着了啊，今天我跟岳云鹏、孙卫二位虽然是好朋友，但是他们也不是说所有的节目我都听过啊，今天他们给大家带了一段连我都没听过的节目，叫《金龟铁甲》，掌声欢迎二位。好，这姑娘怎么了？这没事吧你哈？嗯，好，赶紧先回去，先回去。他们心脏，要不我直接躺着吧？我要不演完了的。好了，亲爱的朋友们哈，那个都回去吧，请注意安全，然后也不要打扰其他的朋友看节目，好吗？好，赶紧回去啊，来回去吧，去吧。小孩还有很多小孩，小孩请你们先出去吧，这一段你们听不了。实话。好，谢谢谢谢亲爱的朋友们，谢谢还有热心的朋友送来礼物，真的，那个还有吗？没有了哈，没有没有关系。再有就是份子了啊，我们不是那种财迷的人。对，我们不是吗？是是。刚才二位给您说了一段，叫李云天和史爱敦。史爱东啊，史爱东不是敦啊。二位下去休息一下。嗯，这场呢，又把我们哥俩换上来了。还是我们俩？说是哥俩，其实呢不对。不是，应该是娘儿，应该是爷儿俩，爷儿俩。你说清楚了，娘儿俩是爷儿俩。爷儿俩，爷儿俩。并不是有奶就是娘，不是，不是，有奶也可能是奶奶，她比我要高一辈，好好的。按说呢，我应该喊的叫施猪，对，不就是呢，我没有喊过。你看，你别胡说八道啊！什么叫施猪啊？您比我师傅岁数小，施猪施猪的吗？那我要比你师傅岁数大呢。施大爷，于老师就是我施大爷。合着我这短一字多两条腿。您说，你看什么看呢？这看。你说错了，知道吗？那应该是比你师父岁数小，那叫师叔。哎，没有听到，没有听到。那儿都答应都听见了，你没听见？想占个便宜也占不成，真有意思。我缺德的玩意儿啊！那个比我要高一辈，但是我们兄弟相称。哎，这倒是。平时都是兄弟相称，他对我特别的好。是啊，真是的，没事就买点东西上我们家瞧我去。他不是本地人，买个冰箱啊、彩电呐、洗衣机啊，就上我们家看我去。我串门的瞧你买冰箱、彩电、洗衣机，你喜欢这个吗？不是，我喜欢没有送这个的，就喜欢家电啊。我送家电这玩意儿，礼尚往来我也得看你去啊。他得还给我，对对 对, 对，买个冰棍我瞧他去了，知道吗？您买个冰棍瞧我还缩着去的呀？你不就买个棍瞧我去了吗？这个棍儿它也比较冰嘛。你给我玩去你，上面全是你哈喇子，还冰什么冰啊那个？经常上他们家去，你好好瞧瞧我，你得。这不前些日子吗？我是上那个西单去旅游。西单什么？西单去旅游。西单就叫旅游了。玩儿。那西单逛街呀。逛街，一提逛街，我心里就开心。怎么开心？因为这些年呀，就是稍微的赚了点钱。哎呦，赚了点钱。哦，赚钱。
可是再有钱，朋友们，嗯，他也有吃完了花完了的时候。这倒是，对不对？嗯，他们家有一件吃不完花不完的宝贝，印钞机。你们家有印钞机呀？我听你的意思是这意思？不是，吃不完花不完什么呀？聚宝盆。天哪，您怎么还迷信这？你别使相了，行了，都快僵了这脸。不是，你怎么还迷信这个呢？谁迷信了？那过去那神话里才有那聚宝盆，这现在生活里有，就是拿那个铜铸那么一小鼎，里边搁点那个假的什么金银元宝啊，聚宝盆。没有假的，就那个骗的。那是你们家的聚宝盆，你没见过？我没见过。跟我装，跟我演，我演跟我表演，我没见过，我哪见过呀？真的？没有啊，我哪是？真的没有见过吗？没有啊，我见过。哦，你见？你等会儿吧，我们家的聚宝盆我都没见过，你见过？我见过。你怎么能见着呢？上次我路过你们家，嗯，我抬头一看，孙宅。哦，孙宅，这不孙宅吗？这个孙宅，我无论如何，我抽你！我干什么？干什么？总是抽来抽去的。废话。你站这骂什么街呀、啊？站这谁骂街了？你当我听不出来呢？大舌头骂孙子骂不清楚，就孙宅孙宅。谁了？谁骂街了？就你，骂我三遍的还。孙府行吗？哎，对对，孙府、嗯。路过他们家，嗯，我得进去瞧瞧啊。瞧瞧吧。啪啪啪一打门，嗯，又打里边出来一人，多新鲜呢。我一看刘大爷。哦，刘大爷。我说刘大爷，你好啊，哎、大爷。哎哎，我哎，你等会儿吧。老孙家，嗯，开门出来刘大爷，这什么是什么词儿的？你想多了。怎么了？刘大爷上你们家呀串门去了。哦，老街坊刘大爷。正好他给开的门，这很正常。哦，你说清楚了。我说刘大爷，嗯，你好啊，嗯，你是？我嗨，我这快递。哪快递长这么寒碜？你跟我斗什么闷子？嗯、你谁？谁、啊、我是小月。岳云鹏明星、嗯，啊，有自己说的吗？你废话，没人说可不自己说吗？那不要脸呢！岳云鹏，嗯，哦嗨，小月呀、嗯，怎么了？有事啊？有事啊？我说那个孙月在家吗？啊，找我的。谁？谁？这是我们家吗？这个孙月，哦嗨，孙月呀，出去了，出去了 啊, 啊！你走吧。怎么就给轰出去了呢？这就轰我走。怎么替我们家逐客呀？就是这不合适啊！对呀、啊，我说嗨，孙月没在家没关系，嗯，我瞧瞧我孙大爷，啊，瞧我父亲，好不好？嗯，不是你瞧他，有什么好瞧的？你回去吧。这刘大爷拦这干嘛呀？就是、我说那不行，您越这样、嗯，我得进去瞧瞧，万一里边有点什么事呢，对不对？你憋着有什么事儿还？我就进去了，进去一瞧啊、嗯，他父亲正在屋里穿裤子呢。别我叭叭着。我想，哎哎哎，不，哎，你别挡了，先等会儿。我都脸红，你先等会儿。刘大爷上我们家串门去，对，敲门嘛，刘大爷去开的门，嗯，一进屋我爸爸正穿裤子呢，嗯，可能是有事儿吧，有什么事儿？怎么还穿裤子干嘛呢？这俩人，我也纳闷，怎么还穿裤子呢？大白天的，嗯，后来我一看，我明白了，明白什么呀？这俩人呢，下棋呢，你下棋你脱什么裤子呀？你玩的比较刺激，就是谁。输了谁脱一件俩半的老头子下棋带脱衣裳的，这有什么可玩的？这个玩吗？好玩啊！真行，这俩人好玩啊！我一看他父亲剩一军长啊，刘大爷剩一司令，军棋呀、啊，玩军棋脱衣裳啊！好的嘞，这俩老头子正穿裤子呢，我说、嗯、呵。大爷，白内裤，那个大爷，说这干嘛？你好啊，啊，你谁啊？没认出来。我小月啊，岳云鹏啊。认识了，明星。不说这句还好点。别他妈跟我这臭不要脸。嗯，别像我爸爸说话。什么明星？嗯，不就岳云鹏吗？怎么了？有什么事儿？孙月没在家，你走吧。干嘛都着急催你走呢？我都纳闷了。说的是啊，我说嗨，我不走。你可能是碍事儿了。我不走。嗯。哎，我突然间想起来了。啊、嗯。我听说你们家有一聚宝盆。是。
此情此景我得问一问。问我父亲。我说大爷，听说您这儿有一聚宝盆，嗯，您让我开开眼呗。话音刚落啊，再看他父亲怎么样，脸儿唰掉地上了，给我吓坏。我爸爸还会变脸呢，怎么脸还掉地上了？就脸儿唰变了，掉地上了。脸怎么能变掉地？就变脸了，脸变色了，变色了，嗯，变绿了。你爸爸王八精。我说你爸爸王八精了吗？什么叫变绿了呀？当时就绿了。当时就绿，没听说过。当时那脸就气紫了，气紫了。哎，您让我瞧瞧，嗯，看看眼。你瞧你什么模样？我年轻，我没有见过。啊，小子，这也就是你啊？换别人都不行。甭换别人，我都不行。哼，那什么，嗯，老刘，你先回去吧。啊，好吧，反正今天挺刺激。你等会儿。咱们改天，您等会儿，甭改天了。改天，咱今儿先说清楚了。玩耍？玩什么耍？咱今儿先说清楚了吧。俩老头玩什么玩的还挺刺激，还下棋呀？那下棋有刺激形容的吗？你玩的挺开心。行，老刘，你先回去吧。嗯、啊，今天玩的挺开心，还他妈不如刺激呢。那我说刺激吧。不，您就别形容了啊、嗯！有开心，有刺激啊、嗯，全得着了、嗯。再看老刘，是一脸的委屈。哟，今儿吃亏了是怎么着？怎么？你看，行吧。啊、嗯，那我先走了。走吧。老刘就走了。是。说着话，他父亲把我领到一个密室。密室？什么叫密室？您说。全是密。全是女的。你想什么呢？不全是蜜吗？一屋子蜜。我爸爸掉马蜂窝里了。我说你爸爸掉马蜂窝里了。你这一屋子蜜是？秘密的空间。啊、这就是门锁着呢。废话，密室。这有一个锁在那搁着。啊、嗯。他父亲从兜里掏出一万多把钥匙来。多少把钥匙？一万多把。一万多把钥匙？嗯。那老头那裤子是脱的吗？老头站起来没跟上吧？一万多把钥匙，那一百多斤的呢？坏了！哎呀，老头岁数大了，是啊，忘记哪把钥匙开这把锁了。哎呦，那这怎么办？他父亲很聪明，老头有主意，挨个试。哎，这什么主意？这叫怎么那么寸啊？最后一把就是这。嘿，你打那头试不好吗？门开开了，真行，天都亮了。好，开一宿，开了一宿啊。中间刘大爷来了三次。老头怎么了？这是，总算是开开了，进去吧。啊，进去我一瞧，我比较失望。怎么失望啊？屋里头只有一张桌子，一个大铁锅。啊、大铁锅？哪有聚宝盆？老头开玩笑呢。我说大爷，您跟我开玩笑了。逗你呢。啊？您跟我说这不合适了。嗯。哪有聚宝盆？你是不是傻？你见过什么？那个大铁锅就是聚宝盆。哪锅？怎么证明它是聚宝盆呢？对呀、啊。说了话，他父亲把手上这个扳指。撸下来了，就翡翠那扳指放进这个大铁锅里面啊，拿出来放到桌子上，再看这个大铁锅怎么样？还有一个扳指，这就变出一个来，拿出了一个，还有一个，拿出了一个，还有一个。哎、等多的说不要了，把这个锅扣过来，再翻过来一瞧，空锅一个，满满一桌子扳指，什么神奇？这是宝贝啊！这当然了。这大年三十包饺子包一个就够了，多省事儿啊！你去死吧你！包俩是吗？总算是开了眼了。大爷，这别的也能变吗？对，别的能变，什么都行吗？啊，当然可以了。说着话，他父亲从兜里掏出100块钱来。100块钱，人民币。废话，红色的票。哎呦呦呦，毛主席。哎呦，放进去。是。拿出来放到桌子上，再看这口锅怎么样？还有一张。这就是印钞机呀、啊！拿出来一张，还有一张，拿出来一张，还有一张。这挣钱了。我一看，这个钱花不了。怎么花不了呢？号一样。嗯、哎。你也傻，别借一个小卖部花呀。那倒是，嗯，那倒是。你这玩意儿这都真的呀？等多的时候不要了，把这个锅扣过来，再翻过来一瞧，
空锅一个。这是宝贝啊，开了眼了。好家伙，我大爷真棒，真棒，这是我这辈子 见过最好的一件东西。这太好了，得了，天都亮了，刘大爷门口等着呢。这老头干嘛呀？怎么老有他呢？我先撤了啊，得嘞，走，你别啊，这吃完早饭呢？啊，吃早饭，我不吃了，我走了。那行吧，我送送你。送送，哎，您怎么能送我呢？没有上岁数送的啊。您这么大岁数送我，传出去不好听。这不好听啊。那不行，我得送送你。不能送。对我来说你是稀客。哎，不，什么稀客？我走了，你别送我。别让他送。我必须要送送你。别，这么大脾气，我比你轴啊。干嘛？不许送。不许送。我必须送你，我比你还轴。老头，我送你，你给我回去。哎呦，我必须送你，给我回去你。干嘛呀？你推坏了。你推他干嘛呀？老头紧退两步啊。坐锅里了。哎呦，他那么大岁数得摔坏了，给我吓一跳啊。对，那个尾骨的摔坏，这摔着怎么办呢？搀起来，搀起来，大爷起来。什么人呢？说了不让您送我，您非得送我，这么大脾气，真是没轻没重的。这孩子，我告诉你，你摔坏了，锅里还有一个。哎，走，不是这也能变呢？大爷起来起来，不是，行了，你赶快扣。对不起，没摔着您吗？赶快扣，单吐，就啊。还有一个，哎，走，大爷，二位大爷这边挪挪，哎，还挪挪还，不大会儿功夫，等会儿吧，弄一屋子这个，这哪个？你说让你妈也着急，怎么呢？留哪个不留哪个呀？我都送你们家去我。后来我想出一好主意，什么主意？把你妈推锅里。对了，把你妈推锅里，这叫什么呀？速配，有限，一出来俩人就能过日子。玩去。就不是好人，我告诉你，我听着就不对，咱们家打岔，你看了吗？什么人？我说没这宝贝呢，开心了，说我们家好玩，什么人性？就这人，我告诉你，你是捧哏的吗？凭什么呀？捧哏的你得付出啊！我凭什么？我付出什么呀？我付出什么？我你着急了，生气了？废话，你还生气了？你挣着这份钱呢，知道吗？我挣的变爸爸的钱，我人家于谦祖宗十八代都死光了，人家说什么了？你还不愿意？于谦祖宗十八代死光了，那是真的呀，对不对？人家死光了，你这越来越多不好吗？凭什么呀？这玩意儿有越来越多的吗？这个，啊，你甭拿这开玩笑啊！我错了，怎么了？我错了，你再杵瞎了我！你再，你给我瞪眼！我错了，你这是。就这么尿性，尿脸上的我还以为，什么干嘛？甭说这个知道吗？聚宝盆真正是什么呀？这都是骗人。有一个盆里边放点珍珠啊、玛瑙啊，越落越高。聚宝盆，这就吉祥话。没有这个事儿，没有，这是瞎说。胡说，他们家确实有钱啊，把钱都给他了，这是真的吗？我承受，对不对？对。为什么都给他了呢？为什么？他这辈人特别少。哦，我这辈人没错吧？哎，这他知道，但是他爸爸多，你爸爸多，你一屋子爸爸你，总生气。废话，你才爸爸多呢，总生气。我说你爸爸对你乐意啊？不是，你父亲这辈人多，我说错了吗？您说这辈人了吗？咱算一算啊，您算的，你父辈啊，我父辈的，你有一个大爷，对，我有一大爷，对吧？你看啊，你大爷，我大爷，对吧？你看啊，你大爷。你大爷，你大爷！各位，您听听，有骂街的嫌疑，听见没有？我告诉你，没有嫌疑，纯骂街呢。废话，我还抽你呢！我想，你骂什么街站这儿？你大爷，你大爷，三遍了，知道吗？你大爷，别扭听。你有一个大爷，嗯，你有一个三叔，对，你有一个二大爷，没错。老哥仨到他这儿救他自己，哎，不，这叫什么呀？你等会儿，您等会儿，我有一大爷，对，我有一三叔，对，我还一二大爷，对，这里没我爸爸呀，不能，我爸爸哪儿去了？我爸，这里没我爸爸呀。你爸爸没了，你还挺开心。我爸爸哪儿？谁开心了？你开心的吗？你给算没了，知道吗？我爸爸哪儿去了？你，我是开心吗？您这怎么算的？这都你大爷，你三叔，你二大爷，哪是我爸爸？您说，我明白了。您明白了？你管你父亲叫二大爷？哦，我管我父亲叫二大爷，你管你爸爸叫四舅母？干嘛还得四舅母？
废话，有这么论的吗？你说我爸爸行二的，你父亲行二，对了，对不对？哎，你看啊，嗯，你大爷是没儿没女，哎，对对对，对不对？嗯，你三叔，嗯，不孕不育，等会儿，他父亲，您等会儿，您等会儿，就他自己，您等会儿，我三叔怎么着？不孕不育，啊，一人都行合着，啊，啊，我三叔顶多自己是那个不育呀、啊，那谁不孕？哦，我明白了，你三叔跟你大娘不孕不育。您等会儿吧，您等会儿吧，我们家也太乱了，我们家。您要不会说，您问问我，我给您捋一捋啊。你捋他干什么？废话，不捋我们家这一屋子瞎扒着玩意儿，像话吗？您听着啊，就是我大爷跟我大娘是不孕不育，对吧？听着还挺刺激。嗯。我们家也够人丁稀少的，我告诉你。我父亲呢就我。啊。完了，我三叔呢是一辈子孤老头子，没人没女，老光棍，老光棍，他自己吗？哎，对，对对，老光棍，嗯，到他父亲这儿就他自己，嗯，就我，这叫什么呀？怎么着？千顷地一棵苗，一子三门不绝，所有钱都给他了。那是，给大爷让一下，大爷，慢点啊，大爷上厕所啊。大爷怎么一人来的？哟，长得像刘大爷，我看你等会儿。你给我歇会儿啊！哟，大爷拄着拐棍，慢点啊！您慢着啊！上厕所啊？就没人陪呗吗？真是的，哎呦！对，大娘，大娘也来，这是你大爷大娘吗？要没有这个大娘跟着，就我三叔了吧？大娘还招手，赶紧去吧！你快去吧！一会儿尿裤子了，赶紧的。不这么客气，甭客气啊！不是俩人上一个厕所也不合适吧？哦，你管着管不着你。那我就不管了。好，哎，快点，快点，快点！哎，成功啊！嗯，咱就好好算啊。就我三叔孤老头子啊，想什么呢？我等他回来呢。不用不用，人家要回家了呢，人家你还等他一辈子你？哦，不用不用，好好慢点，大爷啊。你说我们家他三叔不孕不育，怎么着吗？不是，这我三叔就是孤老头子一。啊，对对，他父亲千顷地一棵苗，对，就他自己格外的疼爱他。疼我？对，他疼他。我这么跟你说啊，啊，他小时候怎么样？生下来十七斤，顺产。那个，我跟我妈见着面了吗？废话，十七斤。好家伙，这小牛犊子，这是没听说过。嗯，十八斤，没往上涨，像话吗？我以为我说少了呢。没有，这八斤就完了。八斤啊，八斤，顺产，顺产。哎，八斤顺产。他呀，我这么跟你说，他小时候，哎呀，娇气。哎呦呵，呦呵，娇气。哎呦，就你这，他生下来十七斤，你想奶不够吃？八斤、奶不够吃，这都不够吃了。不够，哦，不够。为了他。请了四个奶妈，四个奶妈带着奶来的啊，各位。废话，不带着奶来那是给我请的吗？这都什么话？奶妈不得带着奶来吗？你就别比划了，我比划还行啊。废话，你这一比划像真的，你这个。我来这套你。奶妈可不得带着奶来吗？你这个优酷，优酷把这段给掐了啊！没法播这个，知道吗？行，都带着奶来的。你这别比划了，知道吗？又请了一个验奶师。这验奶师干嘛的？他得看啊。那干嘛还请人呢？谁来？我三叔来啊。孤老头子一人。你看这个臭流氓的样子，你看看。以后我还能说呢，我三婶就是我奶妈。你还挺像的，你三叔。我是谁像的？对呀，干嘛呀？这个验奶师早上起来有事儿干啊，早上起有事儿干。那当然了，早上起来啊，四个奶妈一人发一个欧。你等会儿，什么叫欧啊？喝酒那个欧吗？九州还九欧了还？我河南人，我们那都管它叫欧。你说北京话。啊，好，九州，啊，一人发一九州，啊，四个奶妈，哎，就挤下来。挤到酒盅里面，您比划就有点夸张了，你知道吗？
这是四个奶牛，这是四个奶妈。你甭比划我啊，您别那么夸张了，看着那么别扭。互相挤吧，哎，挤下来，他就是奶牛啊这。然后就看，就把那奶挤的这个欧里头啊，就酒盅，哎，酒盅里头，燕奶师来了，燕奶师瞧，呵，好看，哎呀，好，哪个好看？酒盅是青花瓷的。哎呀，说清楚了啊，嗯，哎呀，我喜欢这段。然后呢，搁太阳底下晒，你知道吗？晒完了以后一看，呵，上面一层油皮儿，这不能喝。为什么呀？毒奶。有油皮儿的毒奶、啊。毒奶，哎，里边是黑点儿，不能喝。这珍珠奶茶这是？里边有黑点儿吗？刘若英不愿意了。我说人家了吧，我。你说奶茶，好，不能喝。这怎么能喝？毒奶。这也不是哪个不是毒奶了。特别轻，不行。怎么呢？毒奶，知道吗？啊，对。泼到墙上，流到地上，这不能喝。怎么不能喝啊？因为收不回来了。您的意思说，就这一杯好奶还泼了？一看能够流到地上，就是挂墙，知道吗？啊，能够挂墙。怎么样？好奶。白油漆那是。好奶，后来改成伊利了，知道吗？没听说过。四号奶妈。还编上号了，还。那多新鲜，那多新鲜。哦，四号奶源，哎，四号奶妈捧着奶找你去了，还捧着奶，哎，哦，新鲜，啊，就喂你啊，喂我，喂你啊，喂完了以后再挤出来，你爸挨个送，什么？挨家挨户送，我们家还拿着创汇呢，你爸才送奶的呢，特别的疼爱他，真的，啊，对，请奶妈的疼我，那是，这有什么可疼的？跟您说啊，怀他就不容易，那是我妈不容易那是。怀他之前，他母亲做了一个梦，啊，还做梦了，梦见南天门开了，天上，打里边出了一牛，牛，牛驮着一个老太太，老太太穿着唱戏的衣服，老太太怀里抱一小孩，小孩脖子上有一把锁，上写四个大字，上长命半岁，哦，半岁啊，那送出来就死了吧，那不，百岁，长命百岁，哎，老太太身后头站着一男一女。一个人手里拿一大梭了蜜，梭了蜜，大梭了蜜，老太太把这孩子递给你母亲，你母亲接过来扑哧一乐醒了，您转个天来跟你父亲沟通。您想，您等等，您别胡说八道了啊！我听说的呀。您听说，您问问我，我给您讲讲，这像话吗？这都哟，您回来了。得亏家里乱那段您没听见，大家赶紧坐好啊！正说那四号呢，最近往里坐，对，哎呦，慢点慢点，大爷，慢着慢着慢着，哎，好好，好，好好好好，哎，好了，大爷大妈怎么没坐一块儿啊？你差这么远，这是干嘛？这是？不管了啊。哎再见再见。好，念完了啊。好，那个，您等会儿，您等会儿啊。您跟他说这一大套啊。南天门开了，对不对？南天门开是对的。但里边出了一牛。什么叫牛啊？不是吗？那出了一个叫麒麟。出了郭麒麟。就玩去。郭麒麟像话吗？那麒麟神兽。神兽麒麟。哎。啊，驮着一个老太太。那叫送子娘娘。老太太穿着衣服，唱戏的衣服。凤冠霞帔，怀里抱一小孩，那小孩就是我，就是你，对，长命半岁，百岁，长命百岁，哎，后边一男一女是金童玉女，对，一人手里拿一大梭了蜜，还大梭了蜜，哎，那叫龙凤扇，还梭了蜜了，还举俩棒棒糖不好吗？什么都不懂。把这孩子送到我妈那儿，这叫麒麟送子。麒麟送子，哎，你母亲接过来，扑哧一乐醒了。对，转过天来跟你父亲一沟通，你父亲也做了一个同样的梦，梦梦相同，梦梦相同。哎，你猜怎么着？怎么着？不到一个月啊，你父亲怀孕了。我爸爸会等会儿，送错了，送错了，就这么神奇。你等会儿，送错了，知道吗？送给谁了？我爸怀孕了，我妈呀。你妈怀孕了？哎，这事跟你爸没有关系啊。有。太有关系了，你说嘛，你说的嘛，有关系呀，
这什么关系？怎么了？就是我爸得跟我妈配合好。说的这么生动吗？废话。好，在你父亲大力配合之下，你就别加这词儿了。就你母亲怀孕了。嗯，对对对。按说十月怀胎，一朝分娩都那样。她十个月没有生出来。十个月我没出来。对，十七斤，你想想。不是八斤，我是长到十七斤才出来的，是吗？那可不是吗？哦，十个月没出来。哎，人说了，过月的孩子贵如金。对呀、啊，她十二个月都没有生出来。一年了。有人说秦始皇十三个月才生出来。对、啊、他十四个月都没有生出来。我天，我比秦始皇都你知道十七个月他父亲着急了、啊、这怎么办？对，这怎么办？你怎么肚皮上写的呢？写什么了？保质期十八个月，过期不能要了。我妈是罐头啊。我妈是怎么办？怎么办？别胡说知道吗？老刘你说怎么办？老刘你说怎么还有老刘呢？怎么那时候就有老刘啊？老邻居嘛，老邻居啊。这是老邻居吗？这个老刘也说了，你说怎么办？怎么办？老刘这里跟我有什么关系？我就不喜欢他。您等会儿，这什么话？这叫老刘说的呀。我爸妈是老刘掺过什么呀？老邻居吗？老邻居说这干嘛呀？行了，太讨厌这老刘。请中医，请中医，请了四个中医，在你母亲身上摸索半天。哎呀，这四个流氓啊，这是。你不要说的这么生动，那就是流氓的意思。没有好处所以然来。是你都没摸脉上都。号脉吗？又请了一个九十多岁老中医。九十多岁。开始号脉。号脉。老中医喘着脚气呢，是怎么的？哎，摸哪儿呢？往上摸去呗。哎，号出来了。啊，跟你父亲沟通。是，哎呀，恭喜呀，先生，贺喜先生。哦，恭喜您的夫人呢？怀孕了。就用你告诉我们呀，都十七个月了。你废什么话？她都十七个月了，为什么没有出生？对呀。哦，这个意思。稍等，稍等。这没考出来，合着。哎呦，先生，恭喜先生，贺喜先生。您的夫人给您怀的是一位令郎。令郎？你父亲一听，怎么着？狼啊？白眼的，四眼的？我怕怕。什么呀？白眼狼像话吗？令郎公子大少爷。令郎公子大少爷。对了，他是一个男孩。男孩。可是我们不能报喜不报忧。忧我们保大人保不了孩子。哎呦，保孩子保不了大人。哎呀，母子可不能双全。您说怎么办？你看这事。你父亲一听，哎呀，怎么着啊？母子不能双全。对呀、啊、我都不要了。我都老刘。你这玩意儿，哎呦，什么？我这干嘛呢？谋害自己媳妇呢？是怎么着？这个什么叫都不要了？怎么还有老刘这里头？那怎么着？都得要啊！哦，都得要。老刘不要了。好家伙！好，都得要，我都得要。老刘，你我出去。出去。好，都得要没有关系，您得多花钱。多花钱。花了多少钱呢？嗯，搁现在的话来说啊，人民币得有四十多万。又娶一个是怎么着？什么叫又娶一个？四十多万干嘛呀？其中有一位最贵的药材，药材铁甲将军一对，防盗门，给我妈关起来是吧？老刘的主意吧，我弄死你就得了。铁甲将军是什么呀？我没明白。铁甲将军呢，就是文言文就是屎壳郎。这文言文干嘛呀？那屎壳郎有什么用啊？不好弄啊。哪儿那么贵？我还不找一垃圾场一灌水就出来了。你说的是普通的屎壳郎，那你说的呢？印度屎壳郎。怎么还得印度屎壳郎啊？好东西分产地呀、啊。是吗？橘红化州橘红，红花西藏藏红花，阿胶山东东阿阿胶。啊，屎壳郎就得印度屎壳郎。不是，这印度屎壳郎好在哪儿啊？离赤道近，耐热，搁肚子里呀、啊、死不了。哦，搁肚子。屎壳郎啊，活着吃啊，搁肚子里死不了啊。这叫什么药材？这叫赶紧打发人去印度买屎壳郎，还得买，三天就来了。怎么这么快、啊？顺丰。哎，对，好，这里有广告嫌疑，这个就来了。一瞧，一官老爷，一官娘娘，一公一母，一公一母，
对了，老中医亲自看着你母亲吃药、啊、这会儿缺半个腿少半个爪，完这钱可就白花了，整个吞。老中医亲自看着你母亲吃药，哎呀，我使个浪下去不到十分钟，您是咕咕坠地平安降生。怎么这么灵呢？没个不灵啊。怎么的？使个浪下去啊，推着你就出来了。你才粪球呢。时间过得真快啊，转眼已经两个半小时过去了，按正常的演出现在就应该可以了。我不知道大家的情绪还高不高，对，后面都没鼓掌呢，你看看。哎，我说要不行咱就算了，这事儿咱都好商量啊。大伙儿精神抖擞精神饱满，咱就接着演。如果说大伙儿累了，咱今天就到这儿行不行？不行不行，给我一个我听听好不好？来，得嘞得嘞，好，谢谢大家。那么继续有请岳云鹏、孙越为大家献上精彩的相声学歌曲。哟，我以为要炸了呢。谢谢谢谢，我的天哪！谢谢谢谢，请你们先回去，我再说一遍，请你们先回去好吗？咱们演出要进行，演出要进行，谢谢啊，谢谢谢谢谢谢，谢谢你们，谢谢，谢谢。特别感谢大家啊，谢谢对二位演员的喜爱，谢谢，咱们最好这样影响演出，这大伙儿都受影响啊。等一会儿演完了之后，我把小月关一小黑屋，给喜欢他的都给弄那个屋去啊，好不好？行，我这我替您一会儿给他啊。行，咱们各位照相的，咱们先回到座位上啊。哎，谢谢，好，谢谢，谢谢你们理解，谢谢。我知道你们喜欢我，谢谢，我也喜欢你们。我真的想跟你们走，可是我一个大老爷们儿就算了，真有意思。也是。对不起啊，我可能没怎么见过世面，可能。啊，我也爱你，我也爱你啊！好，真的是个汉子。好，谢谢。这还是刚才那个吗？不是了哈，我嫁给你，嫁给你，好。好，你说多少钱？你说。嫁给他，不是卖是的。倒贴，我的天哪！贴多少得看，发红包，发红包，不行，我现在已经涨价了，调价了，不聊这些了啊，摇一摇，你怎么又上来了？你为了赚收视率，你疯了吧你？台上不能放东西啊，一会儿万一你们忘了怎么办呢？走走走，跟辣椒成精似的，一趟一趟的。你不许翻我们东西啊！我告诉你。好，节目是一场接着一场。刚才人家连说带唱说了一段刘鹤春，刘鹤春是一个特别传奇的人物啊，当过和尚，后来喇嘛，当过喇嘛，后来又回来，又说相声，对，又说相声，然后估计过两天还得去啊。回来休假来了接下来我们二位给您唱一回。好啊，其实熟悉我的朋友您都知道我是一个比较喜欢唱的一个演员。您是爱唱的演员，因为什么呢？就还因为什么还我昌平人。你不是河南吗？你怎么了你？因为什么呢？因为我这个嫂子好，那对，我就打小啊，我就保护好我这嫂子。就长大以后呢，说实话，这两年就抽烟，把这个嫂子给糟践了。没有关系啊，今天拿出我最好的状态。你是没有关系，咱站台上能不胡说八道吗？谁胡说八道了？不是你嫂子好，你告诉我们干嘛呀？你还打小保护你这嫂子？怎么着？我听说长大了，抽烟就给人糟践了。怎么了哥？
你看我哥怎么了这是？我没怎么，我掉沟里了。那得多大的沟啊？你玩去。嗓子。你说清楚喽。嗓子还不错。嗓子、嗯。首先说我们本门的功课，这叫太平歌词。相声本门。有的朋友说了太平歌词不好听。是啊。不好听没关系啊。怎么样？仔细听啊，越听越不好听。哎。那还是不好听啊。经常听，连续听三月。怎么样？你就吐了。哎，这么难听吗？太难听了。是啊，所以说很少有人唱。没错，我给您唱两句啊。好，太平歌词有这么一段叫做《白蛇传》，白蛇传，唱给大家。还白蛇传、啊，杭州，哎呀，这个嗓子真是，哎呀，好，你怎么了你？嗓子好啊。你唱完了再夸自己。杭州美景盖世无双。您这一句就怎么样啊？杭州美景盖世无双。哎，听的是什么呀？嗖。什么叫嗖？最后这个甩腔尾音双。不对，双。您这是鬼叫。你才鬼叫呢。杭州美景盖世无双。往下，杭，你就会这一句啊？你猜对了。我这还用猜吗？我这这一句就不容易。这还不容易呢。这是我们本门的功课，是太平歌词。哦，其他唱什么都归是学唱。学唱类，我给您唱一回，我让你猜好不好？猜什么呀？谁唱的什么歌曲？演唱者歌曲名。稍微有些难度。争取没有难度吧。听这个啊。啊，您唱一个。女孩的心思男孩你别猜，这头一句呀、啊、就是歌名，猜来猜去也猜不明白。行了，女孩的心思男孩你别猜，这头一句就是歌名。哦，嗨，怨我了，怨我了。还怨你了你？听这个啊，好多歌都这样。这个你就猜不上来了。你来来来，太简单了。当你老了，还是头一句吧。头发白了、哎、我知道。当睡意昏沉，当你老了，别唱了，知道了，走不动了，炉火旁打盹，回忆青春。哎呀，好听。你说你唱这么多有什么用？头一句不就唱了吗？什么歌？当你老了，当你姥姥，当哎，当你姥爷，我多的骂街了。当你祖宗，不是，这歌叫当你老了，对，当你老了，骂什么街？怨我了，第一句又把歌名唱出来了。这是第一句就是歌名。现在 你听这个、啊，太简单了，这个都听这个，你来来。是否对你承诺了太多？还是我原本给的就不够。这名这么长呢？你始终有千万种理由，还有、啊、我一直都跟随你的，让你疯，让你去放纵，以为你有天会感动。关于流言我装作无动于衷。第一句我都忘了。直到所有的梦已破碎，才看见你的眼泪和。我是多想再给你机会，多想问你究竟。既然爱难分是非，就别逃避，勇敢面对。给了他的心，你是否能够要得回？怎么忍心怪你犯了错？是我给你自由过了火。过火儿。对不对？你他妈吓我一跳啊你。我这一直想着什么时候唱头一句呢，还你太过火了。过火对不对？啊啊、哦、那行，
你要说不对，第一句我还真想不起来了，我跟你说。吓死我了。过会儿，过会儿，对。怎么忍心怪你？是我给你自由。对，过会儿。才会陷入，怎么忍心让你，是我给你自由。大爷嗨起来，你就别瞎招了，过会儿没错，过会儿对不对，对对了吧，对对对，哎，好听吗？还行还行还行，哎，我好好给大伙唱一首歌曲，你还好好唱这个橄榄籽儿，那不是橄榄树，这是我最近比较喜欢的首歌。您先说清楚了，橄榄树，橄榄树不是橄榄籽儿，也不是橄榄籽儿，不是橄榄菜啊，橄榄油呢还以为，橄榄油，哎，叫橄榄树，橄榄树，橄榄树，这谁唱的呢？齐豫啊，齐豫，特别好听。您会唱啊？我也会唱。嗯，你会怎么了？不要问我呀，您能唱完再陶醉吗？啊，我怎么了这是？真的高潮了，真的，哎呀，好啊这。不要问我，您快唱。不要问我太阳有多高，哎，您等会儿，我会告诉你我有多真。这个，哎，不要问我星星有几颗，我会告诉你很多很多。再来一遍，还来什么来？太阳有多高？有多真，大妈，不要问我星星有几颗，这老两口子，我会告诉你很多很多。哎呀，哎，哪句有橄榄树的事儿？没有橄榄树吗？这不是杨钰莹吗？哦，对对对，杨钰莹了，不是齐豫。不是，这玉莹啊！不要问我，不要问，啊，你好好。不要问我，一生曾经。刘德华。改德华了。刘德华也不对。不要问啊！对对对。不要问我，不，哦，对对对，不要问我从哪里来。哎，对对对。我的故乡在远方。不是河南吗？真是，我一会儿打死你个龟孙儿！我就你一下显得我特别土，干什么？我没说濮阳就不错了，一下弄得我很村庄。哎呀，真是！废话，你这睁眼说瞎话，你不河南的吗？不要问我从哪里来，我的故乡在河南。我没有办法了，没有办法。不一样吗？为什么流浪？躲债吧。流浪远方，流浪。够浪的，反正是。好听吗？还行，好听。第二句比较点睛。哎，我的故乡在河南。就这一句实话。这些歌啊，我不知道各位发现没有，很多歌曲跟那个相声有些关系。跟相声什么关系？你看，说相声以北京音为主，甭管从南到北，从东到西，说的相声都是以北京音为主。北京话，北京话很多这个儿化音。嗯，但比如说啊，儿化音搁的地方它不一样。儿化音，有的搁在头一个字，有的搁在中间那个字，有的搁在最后那个字，搁的地儿不一样。有的，你比如说啊，这个馅饼，馅就是儿化音。哦，馅后有儿，馅哪儿去？哪儿就是儿化音。哦，中间那个字也有啊。是啊，说这人特别轴怎么说呀？怎么说？一根筋，一根，很少有说一根筋，没有这么说。哦，这不好听。三轮车，轮，哎，三轮车，三轮车。哎，对了，哎，儿化音，化音，最后那个字更多了。您说说，什么于谦儿啊，谦儿，什么抽着烟儿啊，哎呦，烫一卷儿，穿一花裤衩儿，你看这，这于谦下夜班。都是儿化音。嗯，但是儿化音加到歌曲里头就不好听了。不一定吧，
不好听了。好多那个民歌都有儿化音。对，有儿化音。对，我给您唱一个加儿化音好听的歌曲。可以啊，注意听啊。您来，那孩子妈妈给他喂，捧我，捧我，谢谢谢谢。你是夸他唱歌呢，夸喂奶呢？谢谢谢。马儿啊。什么？儿化音，好，加儿化音好听的歌曲啊！嗯，您唱，谢谢啊，谢谢谢谢。你慢些走，喂，慢些走，喂，你看多好听，但是哪儿好听了？怎么这么难听呢？这词儿唱的，好的。跟喊冤的似的，好听，我认为好听，太难听了。但是加到别的歌曲里头就不好听了，是吗？嗯，不好听。我加什么歌？你是我的眼儿，眼儿，带我领略四季的变换，因为你是我的眼儿，让我看见这世界就在我眼前。做地图上了。我说我的眼里只有呦呦呦，可以可以，太脏了，不好听吧？嗯，对不对？再给您唱一个啊，嗯、这个芹菜什么？蔡琴的一首歌曲。您想清楚了。被遗忘的时光，哎呦，给大家，这是《无间道》其中有一个一点点的插曲，是经典，特别好听。在我唱的时候，大伙儿最好闭上眼睛听。为什么？哎呀，好听好听 啊！蔡琴又活了，哎、压根儿也没死。干嘛还又活了？又死，对不起啊，对不起，我这个嘴比较丧气。嗯，人就丧气，我看。被遗忘的时光啊，您好好唱。是谁？哦，有点意思啊。送你来到我身边，你就不能对一回吗？是那行，别唱，不是这歌。圆圆的明月，明月。错了。是那沉沉。这还憋着跳呢，你看了吗？这是蔡琴吗？这不兔子精吗？想起了兔子精，你又开心了吧？我开什么心啊？想起嫦娥了，对不对？哎，不是，今天你是你管着我们唱去？大中秋的，哪壶不开提哪壶。你是不是后悔当初？你管着吗？那么调戏他？你闭嘴！后来落到猪圈里。你落猪圈里？落猪圈砸你脸上了也是。唱错了，唱错了。废话，你说大嘛？是谁在耳边爱我永不变？只为这一句啊，断肠也无怨。人心碎，梦缠绵，西湖的水，我情愿哎呀，好听。哎呦呦呦！您先别乐了啊，这是蔡琴吗？这不白蛇传吗？不是吗？唱半天一嘴的妖精，你看吗？但是我发现很多人唱这个歌，他不会唱，他只会啊。废话，那简单那个。是谁？好好的。在耳边。爱我永不变，只为这一句啊，断肠也无怨。人心碎，梦缠绵啊。西湖的水，我情愿。后面的朋友，
今儿到底是端午节是中秋节？我纳了闷了，后台那么远，还有那么多人，你们为什么坐那么靠后？你们是真的没有钱吗？你回来，回来，真有意思，坐那么后，歌唱不对，还得罪一片人，还得。我错了。您这你是错了，你这没对过你。你会不会蔡琴的歌啊？怎么唱？是谁在敲打我窗？对对对对对，你真行。是谁在唱歌？哎，等会儿，不是不是，您能不能对了？是谁在敲打我窗？哎，行啊，有点意思啊。是谁还敲打我窗？是谁？玩命的敲打我窗，刘大爷。好吧，你赢了。废话，玩命敲窗户。哎呀，我们正在弄聚宝盆。你都没有啊？好好的来唱好的，唱好的。嗯，唱一个什么呢？嗯，哎。五环之歌一唱就结束了，刚才是这样吧，我出个主意，宋秋郎一唱全结束了。嗯，我唱个，我出个主意，刚才我拿这个大爷和大妈调侃，让大爷大妈点一个我会唱的，好不好？以表歉意，我们小孩不懂事，拿您开心，也不是拿您开心，拿您抓根啊，拿您抓根，这是我们的不对，你要是往心里去就是您的不对了。你们讲不讲理啊？大爷大妈，你点一个，我会唱。您有什么想听的？啊？啊，大妈说了，《五环之歌》。随便唱是吗？您想听什么的？大妈生气了。大妈，大妈，大妈。你不用理我，我们就是这么没有底线。这都不叫事儿。真的不叫事儿，无所谓。大妈过年好，过年好。再来个什么？探清水河。哦，这北京的。这个我不会。不会乐什么？给你词儿。这样吧，我唱两句恶心的歌曲，好不好？什么叫恶心呢？听起来特别恶心。是啊，嗯，多恶心。往事只能回味，一会儿唱，一会儿唱。妹妹，妹妹要是来看我，不要从那小路来，小路上的毒蛇多，小心咬了妹妹的脚。妹妹要是来看我，不要坐那飞机来，飞机上的流氓多，我怕妹妹跟别人过。妹妹要是来看我，我不会唱了，唱的流氓就可以了。嗯，还有什么？你看我这人不吝啬，只要我会我就唱，对，能会他就唱，对不对？宋新郎宋新郎一唱的全结束了，最后再唱。对，着什么急啊？我好好给大伙唱一个《五环之歌》。再说了，我给你咬一个，我用你们，好不好？因为时间不早了，你看这都哪有表？我以为我有表，其实呢，没有。啊，五环！哇，我特别喜欢这个场面，真的。你等会儿，骗你是小狗，骗你是孙子，我啊，就这个一啊的时候，全体同时亮起了手机。哇，还真是啊！你看这个场面，好 iPad 举着啊啊！再来一回，让我感受一下。都放，都放下，都放下，都放下。他一啊，你们就举起来。
都放下啊，来一啊，哎呀，哎呦，震撼的，我的天哪，震撼，好震撼，就跟台底发炎了似的，好震撼。啊，五环，你比四环多一环。啊，五环，你比六环少一环。终于有一天，你会修到七环。修到七环怎么办？你比五环多两环。哎，爱听这个。啊，我发现一个情况，嗯，很多朋友不好意思张嘴唱，要脸。我特别讨厌你这句话，什么叫要脸？什么叫要脸？什么年头？什么时代了还要脸？什么时代也得要脸呢？今天不要了，不要了，好不好？因为你琢磨这个道理啊，你要脸，你身边的朋友也要脸；你不要脸，你身边的朋友也会不要脸。他不好意思要脸是不是、嗯、所以说都不要脸了有什么了脸有什么了对不对都跟你似的度过一个开心难忘的不要脸的十点多啊不要脸啊五环嘿好好好继续啊五环很多朋友把闪光灯打开了咱们 来玩一个这个好不好把闪光灯打开把灯都亮起来哎都亮起来哎哇都打开今夜星光璀璨就差一个月亮了真的如果有一个月亮咱们一起赏月多漂亮啊中间那谁有大点的灯把灯关了把灯关了舞台灯关掉还要求关灯哇哇好刺激孙悦不要 摸我屁股啊谁摸你屁股了我摸的脸好好好哎呀真是请第四排 第五排 那大哥把手机放下啊为什么他拿的是诺基亚瞧灯你都能瞧诺基亚没有闪光灯啊、哎、好好那有的都打起来中间有点空都打开都打开大爷 有灯吗大爷 有手机吗啊、哦、没有好啊啊呜环啊终于有一天修到七环你比五环好谢谢谢谢我说发现这一关灯不要脸就多了真是好开心啊、嗯、没有想到我是一个臭说相声的那种什么词儿的那种演唱会的感觉啊嗯接下来给大伙唱一个是谁系列什么呀青藏高原哦哦是谁带来、哎、是我宝贝儿你带得来吗我能把你带走嗯您先等会儿啊怎么了您别一激动什么歌都唱我开心你开心我知道青藏高原这歌大家都知道嗯你前面好唱嗯最后结尾有一高八度滋亮就上去了那个你想多了怎么想多了我唱不到那儿就死了祝你平安是谁带来远古的呼唤是谁留下我能歇会儿难道说还有
还是那久久不能忘怀。我看见一座座山，一座座山川，一座座山川相连。亚麻得回来回来，嗨，什么词儿啊？亚麻得，哦，你最近接什么新戏了？哦，我最近接了个日本戏。哎呀，已经拍这种合资的戏了？啊，不是，亚麻索，亚麻索，曲目戏不是？没，亚拉索。不是你唱不唱上去？我试试，我练了好几天了。亚麻亚拉索，那就是青藏高原。亚拉索，那就是青藏高。一起唱，一起唱，谢谢。谢谢，一定会再来一个，你放心，你放心。哎呀，你们让不让一个来一个？哎呦，放贫僧西去吧。谢谢啊，谢谢。谢谢。接下来的时间是我跟大家说心里话的时间。那聊天的时间了。真的是聊天的时间。刚才一上场的时候我就说，过了年，今年确实非常的忙。然后从现在往前倒八九个月过去了，我基本上休息了没几天，并不是在抱怨什么，并不是在说什么，是因为自己确实太忙了，确实有点闲事太多也大，确实太火了。那个，我你呀就是作死。3月31号是《欢乐喜剧人》最后一期的录制，然后4月1号一早我就去印度了拍电影，这个电影的名字叫做《大闹天竺》，希望大伙儿能够关注。12月23号，王宝强的导演。我跟宝宝的第一次合作，希望大伙能够关注，也能够喜欢。之后呢，我又去重庆拍了一个电影，叫做《从你的全世界路过》，在这个月的月底，9月29号就会上映。我跟超哥、百合、杨洋啊、张天爱、柳岩。我特别不喜欢唱过火那首歌，因为什么呀？张信哲说了，关于流言我装作无动，他跟我装，怎么可能无动于衷？对呀、啊、对呀、啊、还有杜鹃，我们几个演的一个电影，朋友们可能不太清楚，百合刚才就坐在那儿，他已经走了啊。对，百合走了啊。我说让他唱首歌，上来唱首歌，当时就走了、嗯，什么朋友，这都是脾气就这么大啊。他说羽凡想他了，我真讨厌羽凡，真是气人啊。9月29号从你的全世界路过。对，今天还要做一个广告，就是感谢今天的这个赞助商，冠名商、叫做浦发信用卡，希望大伙儿都能够喜欢，都能够使用啊。谢谢，随便刷、对啊，就买点前排的票，对，随便刷一刷，唰就会发现，哇，还得还钱，多新鲜呢！啊，跑这拉亏工去了。谢谢。记住这个日子啊，9月29号，从你的全世界路过，12月23号，大闹天竺。没错。朋友们有什么想知道的问题，咱们可以共同探讨，共同。缺不缺经纪人？啊，这是一个很神奇的一个话题啊。我们尽量在回避这样的问题。对了，是因为这
不是发生在自己身上，是，给宝宝一些时间，我们爱他，我们继续爱他，他是一个特别天真特别好的一个小伙子。对，好了，还有别的吗？什么？再来一遍什么？刚才有人点点歌《探清水河》，其实我会唱两句，我会唱几句，咱就唱几句好吗？我真的是一个不吝啬的人。对，《探清水河》是一个北京的一个小曲，唱到哪儿算哪儿。啊，有这么一个电影叫《林海雪原》，嗯，看了吗？里边有一句"提起那宋老三，对，两口子卖大烟"，这是第二段啊，他就出自这个啊。我就想起哪句就唱哪句，唱着唱着就忘了也没有关系，我就让大伙儿鼓掌，啊，就把这个事儿遮过去了啊。嗯，高级。嗯，桃叶那尖上尖。柳叶儿遮满了天，在其位的这个明那公，细听我来言呐、啊，此事哎，出在了京西蓝靛厂啊，蓝靛厂火器营有一个宋老三，提起那宋老三，两口子卖大烟。一辈子无有儿，生了一个女儿婵娟呐、啊，小女儿为年长那一十六啊，娶了个乳名儿，荷花丸子叫大莲，姑娘叫大莲，尊俏好容颜。似鲜花无人采，琵琶断弦无人弹呐、啊。奴好比貂蝉，俺思吕布啊。又好比阎婆惜，坐楼想张三。唱两句就得了啊。嗯嗯、还有什么想大伙想知道的问题吗？郭德纲去哪儿了？我师父他现在在加拿大的吧？加拿大温哥华演出。对对对，嗯，出去赚钱了。他已经好久我们要去的不是今儿都不干了吗？对，他已经好久不带我演出了。小苹果，于谦抽烟，学个于谦抽烟是不是？学于谦抽烟啊，那分分钟的事儿，我的天哪！这是于谦抽筋儿，这是。哎呦，这好。啊，没有拍到，再来一遍啊！好，拿起你的手机，一从扁烟开始。哎呀，好的了，好了，我都缺氧了，我对。再来一遍，憋过去了。那让孙悦来一个，好不好？我来不了这个，我不抽烟，所以我来不了这个。好，嗯，说点别的吧。我来不了这个，我又不抽烟，主要是。对，你说几层？没有什么聊天的了哈，没有什么聊天的，我就给大伙儿献一个不一样的礼物。什么礼物？我给大伙儿唱一个不一样的歌曲。什么歌？一首闽南语的歌曲。哎呦呦呦呦呦呦！叫做什么呀？爱情的骗子，我问你，走。还配乐呢？音乐。还有音乐。哎，哎呦。把灯光黑了，给他追一个光。哎哎，一定要醒过来。宫下你我轻轻听听的声音，宫下你我轻轻搁在心心，下面你爱我千千万万年，共下面你永远别浪费心意。看来喜欢人可以轻轻和别碰碰皮，往来你是空手把戏，打丢毛的就离
么你你的良心到底在哪里？怎么这么垮呀、啊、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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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谢谢谢谢。这是我第一次在舞台上唱这个歌，第一次唱这个。我在欢乐喜剧人的时候唱过一回，这是我特别喜欢的一首闽南语歌曲啊。接下来欢乐喜剧人最后一期的时候，我跟贾玲那首歌曲《往事只能回味》，对，唱给大家，会唱的，咱们一起唱好不好？这比那好听多了，《往事只能回味》，来，走你。往后坐一下，还没有结束哦。谢谢，请大家注意安全。秩序，谢谢谢谢，请大家坐好，坐好坐好，请大家坐好。往事只能回味，向大家能够记住今天的演出，演出远远没有结束，请坐好好吗？我求你们了，不是一唱歌就结束了。您花钱买的票，大家花钱也是买的票，对，你跟大家的心情是一样一样的。坐好坐好坐好。什么？那怎么办？你退票要脸吗？都看到这会儿了要退票，这都快结束了你退票。再来一段哈，来一段什么？宋情郎别着急，宋情郎是最后的。宋情郎一唱的全结束了。我今天来了一个朋友，我知道他也会唱歌。小花、哎、小花你 小花在吗？在的吗？小花，小花敢不敢唱？那有什么不敢的，以他的性格。小花走了，在没在？
走了？哪儿呢？站起来我看看。真走了？那算了，真走了。对，宋小花啊。啊？走了吗？走了吗？刚走啊。这个臭不要脸。你交的都什么朋友啊？他说他不走的。好。哪有电话呀、啊？算了算了，这都是朋友吗？那他走了，他可能去点菜去了啊。哎、对，这个吃货。还有什么？因为爱情。青城山下，白素贞。洞中千年修此生，我怎么就会女人的歌曲呢？怎么就？就是个女人。汪峰的。嚯，还来汪峰呢？春天里。您还会春天里呢？那当然了。长能耐。春天里那个百花鲜，我和那妹妹呀把手牵，又到山顶我走。这是汪峰吧？这个。这不大，这是春天里，这不大花轿吗？火风，火风，这没叫风就行了。汪峰，春天里，春天里，春天里那个百花香，浪里个浪里个浪里个浪，高高的太阳当头照，照到了我的破衣裳，浪里个浪。这我比你熟，知道吗？你唱一个来。我不，你唱春天里啊。嘿，别起着哄啊！你自己唱春天里唱不上来，你拿我辙是吧？甭看，回来啊！春天里会不会？先唱出来，春天里会不会？人让你唱的，你甭，你先唱春，你先唱对了，你把春天里唱对了，我听听。春天在哪里呀？不对，春天里不知道。1979年，哎，那是一个春天。哎哎、汪峰，春天里。有一位。汪峰。还记得许多年前的春天。哎、这个吗？那时的我还没剪去长发，没有信用卡，没有他，没有24小时热水的家。可当初的我是那么快乐，虽然只有一把破木吉他，我拿着我那破木吉他，来到了北京五环之上。没地儿去，别唱。谢谢，我再给大家说一段啊，好好说一个吧。对，好好说一个。嗯，说点什么呀？大伙儿听的是相声。嗯，并。这一场的哪个让说呀？说点什么呢？说点孙老师的事儿吧。说我多没劲。你说我有什么意思吗？孙老师这个人呢，确实是一个挺逗的一个人。他这些年买房买车呀什么的，确实是有钱。还挣了点。确实啊。最近瘦了，确实最近瘦了、嗯、是因为皱瘦。皱瘦是因为什么叫皱瘦？就突然间瘦了。啊、哦、对，突然间瘦了。最近也是，不怎么突然间瘦了。是因为癌症。你等会儿，他们都没告诉我吗？医生你别吓我行不行？医生不敢。别胡说八道。不不不是不是，就是累的，最近、啊、事儿也多。什么癌呀、啊、腿肚子癌。你给我解释一下，这叫什么癌？这叫腿肚子转筋了。没听着，最近累的，确实挺辛苦的啊。说点什么？请文明观影啊！对对对，怎么没想到你们这样啊？真是的，说的那个部位我都没有听说过。哎，好，那个说点什么呢？说点孙老师的事情。孙老师这两年啊，确实出去卖去，他挣钱了。你等会儿。您这说这话老跟犯法的似的。怎么了？什么叫出去卖去？出去卖艺，说相声。出去演出。挣钱了吧？挣了。买房了？买了。没有买车。为什么？不会开。啊，没本。上哪去呢？就坐公交车。他现在方便。买了一张公交卡。对。在这个公交卡里边充了30万。哦。一般人呢没有这个魄力。您等会儿吧。人家勇往直前。你甭勇往直前了，充30万，
有30万买个本，买个本，买个车，雇个司机都够了吧？你不喜欢？怎么不喜欢？不喜欢就喜欢坐公交车啊，方便。哎，他那个卡是托人办的学生卡，耶，好，等于里头有60万，那是能刷到你死，知道吗？你这意思刷不完还不能死了？不能死，不能死，不能死，随时都能死。不，我要坚持刷完。他那个卡呀，也怕丢，那是就塞到自己的一分裤里边了，啊，就上公交车。您等会儿吧，我知道7分裤、9分裤，什么叫1分裤啊？跟我装，跟我装，就内裤。30万的卡，塞到裤衩里，防盗的。哦，带拉锁兜的。对了，哦、对了，那行行行，现在可能不多见了 啊。是是是，过去有那个防盗裤衩。过去有，拉链在外头。对对对。一般的拉链都在外头，那是他那个，你看这相声好说了啊，说一半大伙就能明白了，他那个拉链在里头。你给我等会儿吧，你啊，把拉链在里头，对，怕什么丢了啊？那我敢问阁下有什么呀？你装什么傻呀？这他就是穿反了，就是穿反了，吓我这一跳。塞那儿上公交车，塞那儿一上公交车，发现一个情况。啊，什么情况？刷卡机装的比较高，我的个儿也矮，你这怎么办？嗯，你愣怼？没有没有没有，怼不上。嗯，怼不准。嗯，你蹦起来怼？没有没有没有蹦起来，容易把自己挂那儿。哪儿有钩啊？这怎么办？嗯，掏吧，掏掏卡。哎呦，你等等，哎，别捂了别捂了。你那等等等等，公交车那么些人当人面，这不好看。你看，你看，丢人。他也难受的哈。是是是，因为他也怕掏出别的来。对，掏出，就掏出卡来啊。怕掏出别的卡来。哎，说清楚了，把卡掏出来，刷卡，噔，塞回去了。还塞回去？怕丢啊？哎呦呦呦呦呦！常坐公交的朋友听得出来。怎么呢？他用的确实是学生卡。怎么呢？因为学生卡响声比较长。是啊。老百姓的卡噔就完了。短。售票员听见了。听见了。得问他几句。询问。这位同志。我呀。我看您是30后的吧？我30后的。你怎么还用学生卡呀？发现了。哪个学校的呀？哪学校？老师。啊。老师，我是北京市智障二中的。这智障还有一中啊？你大哥。你大哥。你大哥一中一霸，一中一霸，你等会儿，智障一中，嗯，一中一霸，嗯，那不就傻子头吗？就他比别人傻的厉害，那管什么用啊？那个傻的那么不要命。哎，对，好。哎呦，小伙子，智障二中，对不起啊，嗯，对不起，小伙子，待着吧，不理我了，站着吧。亲爱的朋友们，旁边有个座儿，他都不敢坐。为什么？他怕一坐，啊，把这个卡撅折了。哎呦呦呦！卡一折容易把别的拉着。这叫什么话？这叫的就没有啊，就在那站着坐你也得。就这会儿，嗯，他想放屁。你看我怎么这么些毛病。您说放还是不放？不能放。不放吧太难受了。难受也不能放。放了吧，公交车上这么多人呢。这不能放。最后经过很激烈很激烈的思想斗争，不放不放。嗯，输给了放。你绕这弯有意思吗？就展开了殊死搏斗，放赢了。哎，对，放赢放赢的嘛，那就放吧。哎呀，俗话说得好，响屁不臭啊，臭屁不响。哎呦，那天他放了一个特别不响的屁，那就是可臭了，放了5分钟。这5分钟，5分钟放完他都瘦了。哎，对，我是屁撑的，我是。嗯，公交车里受得了吗？怎么受不了啊？谁也看不见谁了。没有啊。嗯。浓烟滚滚。哦，行了行了，都辣眼呢。别说了，就有一大姐实在是受不了了。有受不了的，得说她几句。说我，这位同志，你干嘛咬着牙呀？不敢张嘴呀。张嘴怎么了？张了嘴一会儿呛死，算自杀算他杀呀？哪儿这么厉害呀？到时候法医一验尸，哇塞，这是屁杀。哎，对，好，验的还真准。这位同志，嗯。你疯了吗你？他骂街了，他还说话呢。我说什么呀？大姐啊，你能看得见我吗？我在屁里藏着呢。你是人吗你？大庭广众之下你敢放屁啊？呸！臭不要脸！
推他一下，啐我一口，他还不乐意了。我怎么不乐意、啊、他还说句话呢。我说什么呀？哟大姐、啊、您吃屁也吐壶啊？哎，吐壶啊。谢谢。我们每次演出的时候，第一段是我们最卖力气的时候。对了，今天第一段说了精神饱满，说了一段汾河湾，嗯，我估计得有40-50分钟的时间。然后第二到第三段，一直到第三段应该是精神状态最好的时候。状态最好。可是第三段演完就是翻场的时候，就我们这么多年啊，就有经验了。嗯、翻场的时候，腿是疼的，尤其是脚后跟。你想想他这个画面，他这个身材，好比是两根筷子顶一个面包。他时间长了谁也顶不住，脚后跟疼。你这也不怎么样啊，我这也不行。我这你看，细心的朋友能够看得出来，我这个脚一直在这样，也在倒脚、啊、对，要不就是这样，就是让这个脚休息一会儿，或者让这个脚休息一会儿。对，是因为站的时间比较长，没有关系，我们票已经卖出去了，这是我们的责任、嗯、我们是为的是让你们开心，让大家觉得这个中秋节，哇塞，觉得过瘾。下一个中秋节我还是想看他，我跟小月在一起过中秋节，我觉得我值，我跟您在一起过这个中秋节我也值。所以说我觉得这都没有什么，只要朋友们喜欢我就跟您说。对，接下来还有什么想听的吗？单刀会。哦，单刀会，这老观众了。小苹果，这个小伙子一直在点小苹果，你是不会吗还是怎么样？上这问问题来了。你是我的小呀小苹果，怎么爱你都不嫌多，红红的小脸温暖我的心窝，点亮我生命的火火火火火火。我不会跳，形体不好，很失望。孙老师啊，我真来不了这。孙老师真的来不了，他、嗯、他就是挣的捧哏的这个钱，真的，他什么都不会，他不操那心，什么也不操那心，也不会说是捧哏，其实就是上台上听相声来了。我一腿撅着塞嘴里，我看您各位还得买张票，人家不但不用买票还挣钱，你说他什么都不会，真的。你甭说这没用、啊、你给大家看一看你的肉好不好？你给我玩去。我们只卖艺。很多朋友都说电视上的孙越那个肚子的肉是真的还是假的呀？我以生命保证，生命都是真的，都是真的，都是真的，都是真的。看看，算了，一会儿散了场，小黑屋，算了，真的辣眼。你等会儿，怎么什么都辣眼呢？说点别的吧，有什么想知道的事儿啊？聊聊天，有问题没有？聊一聊，问一问。孙越多少斤？我的天哪！我终于等到了这个问题。孙越的斤数，曹冲都不知道。我是没赶上。他一直说到200多斤，200多斤，可是我目测300斤，没有没有没有，真没有，290，没有没有，280，没有没有没有，270，200，啊，我给你还价来了，是200多就跟你走，270，270现在，差不多270，嗯，我一百，我年前称290了，快，是不是？嗯，我160，你等会儿，你说这是血压吧？我也180多斤。嗯，他得190了快。17斤那是生下来的时候。又说我。顺产。没听说过、啊。还有没有正经的人？张云雷，小辫儿。张云雷 啊，前两天我们单位出了点事儿、嗯、是他跳楼了。喝多了。嗯，喝多跳楼了。撒酒疯。从十几米的地方往下跳。后空吧，掉下来了。相当于4-5楼了。对，就因为太瘦，摔得比较严重。现在已经在康复中了，对啊，没有什么生命危险。明天我们就能见着他了。是，没有什么生命危险。对，没事了，放心吧啊。对，没有生命危险，怎么会没有生命危险呢啊？什么人这都是？快好了啊！祝他很快的康复、嗯。对，没有了吧？
什么什么？啊，我为我700万的时候，啊，咱们一起出去赏月是不是？好好好，一会儿咱们一起去赏月啊！喜剧总动员还能不能拿不了？真是的，我不是没花那份钱。第一，没有花钱；第二，没有花钱。所以说呢，没有花。孩子，喜剧人冠军，这个没有钱，这没有钱的事，没有钱的事，我凭什么花钱啊？我不知道你那边怎么歇谈的，我这边是没花，反正没有没有，怎么会花钱呢？它只是一个节目，它是一个很娱乐公正的，对，很公平公正的，乐了就完了呗。说可能真没有人信。最浪漫的事唱给大家，这是我比较喜欢的一首歌啊。背靠着背坐在地毯上，听听音乐聊聊愿望，你希望我越来越温柔，我希望你放我在心上，也是这个被我深爱的男人，哎，又串了。他说我是世上最美的女人，我为他保留着那一份天真，他说最爱我的唇，哎呀，我的要求并不高，待我像从前一样好。如果有一天你说了同样的话，把别人拥入怀抱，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哎，绕回来了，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一个人收藏点点滴滴的欢笑，留到以后坐着摇椅慢慢聊，你身上有他的香水味，是我彼此犯的罪，不该嗅到他的美，脱掉一切陪你们睡。哎呦，别唱，谢谢。坐一会儿。我跟大伙儿解释一下啊，自古以来说相声没有坐着说的。对。单口还可以，评书还可以，对口相声没有坐着说的。对。原来我给你讲一个故事啊，给我一分钟的时间讲一个故事，就是我们后台有一个人去找到我师傅说想学相声，一个学员。那个人呢，一条腿。残疾一条腿，那个腿是从这儿没有的，对，就是看着什么原因咱们不知道，啊，咱也不知道，咱也不问，就是他要跪，一条腿他要下跪，拜师，就立马让我师傅给搀起来了。我师傅问他什么梦想，他说我的梦想就是站在舞台上说相声。我师傅说我不能骗你，我不能蒙你，是因为这行跟你没有关系，你说不了相声，我不能骗你，我也不能害了你。为什么？他说我不明，始终不明白为什么，是因为观众有一份同情心在里面。观众看相声的时候，如果说你一条腿，如果说你拄着双拐在说相声，你说的再可乐，你说的包袱再响，没有观众笑，这是对观众是不负责任。观众看你有种心疼的感觉，有一种心疼的感觉。所以说你说不了相声，咱不能让观众不舒服，这是我们自古以来的精神，喜剧的精神。那个小伙子含着眼泪就走了。其实我们每一个人心里都特别难受，每一个人都有追求梦想的权利，可是他的权利就这么被扼杀在摇篮里，真的没有办法，真的没有办法。所以说我们在台上说相声，四肢健全，老天爷眷顾我们，那不可能坐着，让我们坐着那是不可能的，不可能。
还有吗？啊，贾玲。贾玲怎么了？贾玲没有。贾玲没来，还真没来。贾玲最近那个作品叫《你好，李焕英》，特别好看啊。那特别好。特别好，当时我在。那是真事儿。当时我在看的时候，我觉得这样的作品被我们赶上了，被我们第一时间看到了，我们觉得我们很幸运。确实好，那作品。真的，那个作品非常非常好。老妹儿啊，你等会儿啊，咱俩破个门儿啊。你歌也好听哈。对。我就会这三句，嗯。就会老妹儿。嗯。还有吗？跟李晨搭档，对得起范冰冰吗？这是什么意思？没事，我帮他看着范冰冰的，没事。这是有交换的。嗯、李晨是一个很聪明的人。李晨挺好的，真的。嗯、有机会有没有机会跟范冰冰一起合作？哎呦，这说不准吧。嗯。那就是没有。有，应该，我不知道，我不知道、嗯、未来的事情谁知道呢？对，对吧？还有吗？没有了哈。鹿晗在哪？鹿晗说来是吧？你喜欢鹿晗啊？鹿晗如果来，他就应该坐在那儿。我不知道他今天有没有来。三个月前我就联系他，我说小鹿你来不来？8月15有一场演出。小鹿说我来啊，我特别喜欢听相声，他在演唱会上也学过我。然后我不知道小花，我一直在喊小花，小花走了，宋佳，他说出去订饭去了。我小鹿可能也没有来，小鹿好像没来。嗯，谁？谁？柳岩，柳岩没有来。柳岩没来吧？没有。啊，你们来了不就够了吗？都谁来了？对呀、啊。我知道宋佳来了，我知道白百合坐那儿，他也走了。剩下就不知道了吧？啊，还有张一白导演也在吧？在呢吗？杨洋没在。嗯，没有了，别的没有了。哇，好尴尬。剩下就你们了。哎嗯，下一站，下一次北京啊，应该是明年了。封箱肯定得来，嗯，应该是，这是肯定来。今年春晚不知道，不知道，还没有送礼，不是，哎，还没有收到礼物。不知道，春晚是一个很神奇的舞台。对。没关系。那这聊半天了还不够啊？好了，不聊了啊！有可能有的话题朋友们不太喜欢。对，知太远了。啊，喜欢那就聊。那我，我是一个特别喜欢聊的人。你特爱聊天儿。换一个角度，大姐，我跟你聊天来了，我这。我就知道你会倒霉，等会儿。我心中的女神。贾玲是 就一般朋友吧，贾玲是特别好的朋友，我心中的女神。我说实话啊，我从小就喜欢一个女歌手，叫做王菲。哟，王菲。王菲好像来过现场。她来过。来过。她来过，在保利。保利。王菲学一个。只是因为在人群中多看了你一眼，那学女的真像。再也没能忘掉你容颜，梦想着偶然能有一天再相见，从此我开始孤单思念。想你是你在天，词儿不对。想你是你在脑海，想你是你在。好了，就差不多，就这个意思啊。差不多。又见炊烟升起，暮色照大地。想问阵阵炊烟，你要去哪里？
有诗情，黄昏有花意，诗情画意虽然美丽，我心中只有你。王菲，我真的从小就喜欢她的歌。她确实是喜欢王菲的歌。八月十五今天过节了，团圆的日子，常回家看看。这首歌我都不太会唱，反正 那你说的干嘛？唱两句，唱两句，来两句。对，妈妈的吻吧，好吗？这首到底什么呀？妈妈的吻，这是我比较喜欢的一首歌。常回家看看，唱不好，唱不好。献给今天所有的父亲和母亲，因为八月十五了，是一个团圆的日子。如果说没有给父母打电话，明天就打，好吗？八月十五的月亮十六圆。哎，能绕过来就不易。在那遥远的小山村，小呀小山村，我那可爱的妈妈已白发鬓鬓，过去的时光难忘怀，难忘怀。再还妈妈一个吻，一个吻，吻干那丝儿的泪花，安抚她那孤独的心。妈妈的吻，纯洁的吻，叫儿思念到如今。妈妈的吻，纯洁的吻，叫儿思念到如今。那个宋情郎唱给大家，有请我们今天所有的演员，好吗？因为时间真的是太晚了，我八月十五，我特别想给大家多演一会儿。可是我放眼看去，后面已经很多人都已经消失了啊！因为太晚了，没有办法，太晚了，太晚了，十一点多了，你想想，我实在想回家。我给大伙儿介绍一下我的师弟，介绍一下啊，我的师弟张九龄，这是九字科的大师哥。我的师弟王九龙，还有这位兄弟叫孙九香，对，孙九香，李云天，我的第一任搭档。石爱东，刘鹤春，就是刘鹤春喇嘛啊。嗯，今天的主持人王彤，宋情郎唱给大家，会唱的一起唱啊。一步叫你又来呀，二步叫你愁啊，三步叫你穿错了，小妹妹的花兜兜啊，小妹妹的兜兜本是一个金锁链啊，情郎哥的兜兜把了包他肚筋够啊，小妹妹送我的郎啊，送到了大门洞啊，偏赶上这个老天爷下雨又刮风啊，刮风不如下点小雨儿好啊，下小雨儿留我的郎多待上几分钟啊，小妹妹送我的郎啊，送到了大门南呐、啊，水腰中我就掏出来两块大银元呐、啊，这银元给我的郎买上一张火车票啊，这银元给我的郎买上一根中华烟呐、啊，小妹妹送我的郎啊，送到了大门西呀、啊。
一抬头我就瞧见了有一个卖梨的呀，我有心给我的郎买上梨两个呀，又想起身子虚吃不得那凉东西呀，小妹妹送我的郎啊，小妹妹送我的郎啊，小妹妹送我的郎啊，送到了大门北呀，一抬头我就瞧见了王八驮石碑呀，若问这王八犯了什么罪呀，只因为他说。谢谢。好，谢谢大家。那么感谢浦发银行信用卡对本次活动的冠名。相声桌子挡住了腿呀，别唱，谢谢，明年再来。